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淇淋老师。今天跟着老师画一画，要来学画蝴蝶。首先，一个圆圆扁扁的头，它的眼睛在两边，大大的。然后它有长长的触角，然后细细长长的身体，接着它的翅膀，画一个像是三角形。波浪状，另外一边也是像是一个三角形，打开来之后画一个波浪状，下面呢小小的三角形，波浪状，小小的三角形，波浪状。接下来就可以做装饰啦。这样蝴蝶就完成啦，是不是很简单呀？小朋友，蝴蝶还可以怎么画呢？发挥你的创意吧！我是冰淇淋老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